各位同学好，我们来复习一下声音的共振。那什么是共振呢？要先介绍一下物体的自然频率。自然频率就是每个物体它本身会比较喜欢发出某些频率，例如说不同长度的弦，它就会容易产生一些驻波。当我们以任意的方式去拨动这个弦的时候，它就会发出它的自然产生的频率，通常就是一些驻波。没错，自然频率不是单一的，一根弦它可以有很多的驻波频率，那这些驻波频率都可以算是这根弦的自然频率。那以弦为例子之外呢，我们也可以以这个荡秋千单摆为例子，课本也有提到。单摆的例子，单摆的话，它的自然频率就是由弦长来决定的。我们知道单摆的周期是这样子的公式，那频率会是跟周期导数，所以频率也是由摆长所决定。那给荡秋千或是单摆推一下，它就会以自然频率来振动。好，那什么叫共振？共振就是当外界的扰动的频率跟物体自然频率有对上，那有对上的时候，这个物体的振动就会越来越剧烈，越来越剧烈。那如果是乐器，就会越来越大声，就用自然频率振动，然后越来越大声。像是荡秋千，如果我们施加推力的频率刚好跟荡秋千的振动频率一样，摆动频率一样，那荡秋千就会越荡越高，啊，类似这样子。那今天我们可以准备一个音叉，然后还有这个共鸣管，然后里面装水。那装水之后，这个音叉发出的声音就是一种扰动，那这个扰动就会去传递到这个水面上的空气柱。那当这个扰动的频率跟空气柱的驻波频率有对到的话，那就会让这个空气柱的频率啊变振动呢变大，那就会变大声，就会发生共振，那也称为共鸣。好，所以就是这样子啊，就是用固定频率的音叉，然后波长也固定嘛，那改变这个水面的高低呢？我们就知道说，就可以知道说，改变水面的高低，就可以让这个上面的空气柱有的驻波条件有改变。那顺道一提或是补充一下，空气柱和水面这个交接点呢，在振动的时候是视为固定端，所以整个空气柱上方的空气柱就有点像是一端闭口的乐器，类似单簧管这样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课本提供的这三张图。第一张图就是，当这个第一张图它的音叉的波长有刚好跟这个空气柱产生。有刚好跟这个空气柱的驻波条件有对应的时候，就会是像第一张图，就是水面处是节点，然后接近开口处是负点，这样。那从开口到水面大约是四分之一波长。然后如果改变水面的高低啊，那像第二张图的话，水面位置是节点。然后上方有一个节点，那这看起来就是一个发生驻波的情况嘛。那这时候这个驻波的波长，如果刚好跟音叉的振动的波长对到，那也就一样会产生共振。所以以此类推呢，基本上就是我们就会发现它其实就是一个闭管的乐器，只是它今天是频率固定，
然后去改变它空气柱的长度，然后去看看说在哪些长度的时候会产生柱坡，这样子。好，那所以它的特性就是有几项啊。第一个就是空气柱的长度就会是 m 倍，然后四分之 lambda， 而 m 就是奇数倍。对不对？因为这整段呢是四分之 lambda， 那这整段呢是四分之三 lambda， 那这整段呢是四分之五 lambda。好，但是要稍微提醒一下，就是我们第一个这边是写大约等于，因为实验的结果其实是发现这共鸣管的开口处不是刚好就是负点，不是刚好就是自由端。它会跟管径和波长有关，会跟管径还有空气柱，会跟管径有关啦。那实际上课本有补充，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去翻一下课本。所以，总之呢，第二个重点是，开口处不是刚好为自由端。开口处是第一节点，不是恰好四分之 lambda 这样子。好，然后那所以分析的情况，分析的时候呢，我们就会推荐看相邻的节点。相邻的节点它还是差了二分之 lambda。然后共鸣空气柱实验就是 F 音差的频率已知，然后我们可以测相邻的节点距离，测得二分之 lambda， 也就是得到 lambda。 那得到 lambda 之后，就可以由 F 和 lambda 呢就可以推算波数。这就是共鸣空气柱的实验。好，就补充到这里，谢谢。